after 前一世經過我，我真的會變得很滑 ，and then 没有像以前我用的 sunblock 啊 ，it's very sticky， 很黏的。以前我用的 sunblock， 这个很滑，接下来很快，所以我很喜欢这个产品。